我们这节课呢，来讲解一下运动图形模块里边最后一个效果器，就是声音效果器。声音效果器呢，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效果器，我个人觉得呢，还是很实用的。首先呢，我们新建一个克隆对象，新建一个小方块，把小方块呢变得小一点，对它呢来进行克隆。在显示里边呢，我们让它光影着色线条，看得更清楚一点。我们选择克隆对象，然后呢，我们添加声音效果器。声音效果器呢，顾名思义，就通过声音的大小来控制这些小方块的参数。当然呢，在这里不仅是克隆对象不管是分裂对象破碎对象包括文本对象都可以添加声音效果器。首先第一步呢，我们要选择一个声音文件，点击我们可以找到一个文件，你可以选择 MP3 格式，也可以选择 WAV 格式。我们双击点击否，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点击一下，然后呢，右键显示帮助。在帮助里边呢，他说声音文件呢支持这2种赫兹的，就1122K 赫兹的，还有呢44K 赫兹的，支持8位或者16位的声音。在很早的版本当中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它是不支持 MP3 格式的，在最近的几个版本已经支持了 MP3 格式。添加声音效果器之后我们先来看一下参数，就影响哪一些参数默认情况下是影响它的 Y 轴，让 Y 轴呢改变50厘米。我们来播放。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呢，可以看到它会有这种上下的抖动，但是呢，它是整体的。我们再来听一下。我们点击效果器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参数。首先呢，最重要的一个参数就是应用模式这些呢我们都不用说了，就是它的强度选择就是选集，只能影响某一部分，就选择的部分。很重要的一个参数就是应用模式，默认情况下呢是全部，这样的话呢它是一体的。我们播放。那好，我们把这个模式改为不符几乎在所有的情况下我们都是使用不符模式。这样的话呢，它是一一对应的。我们注意看这个波形图，这波形图呢，这里高慢慢的低，这里高慢慢的低，然后到最后的时候呢，它没有的，所以呢，它这个地方呢，它就是平的。我们来播放。我们记得几乎所有的情况下呢，我们都是使用不符模式。然后呢，我们再来看采样，采样呢也会有3种模式。第一种模式呢，就是极点模式。它会一一对应，就这个高度呢是一一对应的，这也是我们99%的情况下应用的模式。我们再来看一下平均模式，平均模式呢会求得声音这个振幅的一个平均值，会让这个动画呢看得更平缓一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再来看开关模式，开关模式呢就是0和1的模式，要么上去，要么呢下来，就这种模式，它没有中间值。这种模式在有的情况下我们也用得到。我来播放。我们还是呢把它改为极点模式。我们再来看这里，衰弱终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呢，这个线呢越来越少了。我们看它的波形。播放。在这里呢，我们只用记得这里的波形就会影响这个小方块对应的。我们把它关掉。我们再来看压缩，让它呢放大一点，叫压缩。我们看这个波形图，它的很多细节呢就没有了。我们再来看频波形状默认情况下呢，它就这么一个波形图。我们可以按着 Ctrl 键呢点击添加一个点，按着 Ctrl 键呢点击添加一个点，向上添加一个点，向下向上向下。
就这么一个形状。我们来看一下。那好，我们让这个参数呢改的大一点。我们注意看这个图表，这个图表呢一共这么长，对应的它呢就这么长，而这个有波形的地方呢只有这么多，对应的区域呢就这里。你现在呢把它调的这么低，所以说呢它这个值也会这么低。虽然你这里呢很高，但是很高的地方呢对应的地方是没有波形的，所以我们调整之后呢，你会看到这些小方块呢都非常的低。我们现在呢选择它，右键复位默认状态，把这个高度呢改的小一点，改为100。我们再来看下边的频率颜色，频率颜色这个地方呢还是很实用的。我们双击改变一下它的颜色，红色对应的区域呢就这个地方，而白色对应的区域呢就是这个地方，是一一对应的。现在为什么它的颜色没有改变呢？是因为呢我们要在参数里边，我们不仅要改变它的位置，我们还要呢改变它的颜色。我们开启，你可以看到呢它的颜色立马就发生了变化。现在呢我点击一下，添加一个颜色，双击把它呢变成蓝色，你会发现呢它几乎是没有变化的。蓝色这个地方呢对应的波形在这里，所以呢它的颜色呢还是这种红色的。我们再来画一下，最高的地方呢对应的是红色的，这个地方呢对应的是这里，而蓝色的呢对应的是这里，而这个地方呢大概对应的位置呢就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颜色，所以说呢如果我想让这里的颜色呢是蓝色的，我可以把它呢向这边推一点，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颜色呢就发生了变化。我们再次点击一下，双击，再让它呢改变一下它的颜色。我们来播放。那这个效果呢还是非常酷的，这就是它一个作用。我们再来看频率啊、带宽啊，这里呢不能调整，这因为呢我们必须要勾选使用过滤，这个地方呢还是很有意思的。我们来看红色的小方块呢对应的就这个地方，而这里呢最右边的小方块呢对应的是这里。因为这个波形啊一大片呢都是没有信息的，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小方块一大片呢都是没有反应的，它们是一一对应的嘛。而在这里呢我们勾选之后，我们就可以呢框选一个区域。什么意思呢？我们注意看这里呢它有一个很灰的一个线，我们来看很灰的一个线，带宽，带宽呢就这个线的一个宽度，我们让它呢变得宽一点。它的作用是这样的，就最左边的小方块呢让它对应的是这里的波形，最右边的小方块呢对应的是这里的波形。所以说呢它现在这种分布呢就会更均匀。那我们现在播放。那如果呢我把这个带宽改的窄一点，它对应的范围呢就会变得很窄，就这个区域。我们把它呢变得宽一点。我们再来看频率，我们把这个带宽值呢先变得窄一点。现在呢我们改变这个频率，你注意看这个范围框的变化。那好，我们把它呢改得宽一点。我们再来播放。这就是它的一个作用。起始偏移呢就让它早一点播放。比如说呢我把这个数值呢改成一个负值，让它呢提前多少呢就开始播放，一开始呢它都是有声音的。这就是效果器里边的一些参数。
我们再来看参数，非常容易理解，我们可以改变它的位置，比如说呢 y 轴的位置、x 轴的位置，我们可以改变它的缩放，我们让它呢大一点，可以改变它的旋转。按播放。我们还可以呢通过声音改变这些小方块的权重啊，改变它的 UV， 改变修改克隆，改变时间都可以，也是非常灵活的一个效果器。你会发现呢，这效果器呢其实呢都是很简单的，但是呢都是很实用的。我们再来看变形器，我们可以让声音呢去影响一个对象的变形。我们把克隆对象呢先关一下，在内容浏览器里边呢，我们找到一个模型，比如说呢这个模型。我们把声音效果器呢放在它下边，代表的是呢它现在是一个变形器。我们现在呢选择点变形，按播放。可以让声音呢去影响这个模型的变形。在参数里边呢，我们让这个缩放值呢小一点，缩放呢去掉，位置呢小一点，我们播放。这个效果器呢是一个很酷的效果器。我们把它呢拖出来，把这个模型啊删掉。我们再来看克隆对象，在这里呢，它是一个非常普通的克隆对象。我们把它呢删掉。我们新建一个文本，输入 C4D， 然后呢对它旋转一下。负90度。我们现在呢添加一个挤压，我们对这个文本呢进行挤压。我们现在呢按 C 键把它转换为可编辑对象。我们在面积别的模式下按 K、G， 选择这个模型 KG。以 X、Y 平面呢来进行切割，切割多少份呢？我们这里呢可以自由的选择，我们选择呢100。我们注意看，它会这样。我们看一下这个100呢，它够不够均匀？我觉得呢还可以，我们点一下，然后呢把 X、Y 呢改一下，改为 YZ。同样的，我们切割一下，点击。现在呢，我们在面积别的模式下，Ctrl+A 选择所有的面，你可以看到现在呢，它的法线呢是反的，右键反转法线。我们现在呢选择所有的面，右键找到呢断开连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呢会有一个设置，我们点击一下，保持群组呢一定记得把它去掉，点击确定。那好，我们现在呢选择随意的选择一个面。我们选择这个面拖拽，你会发现呢，它们都是分开的，就是每个面之间啊，它们都是分开的。Ctrl+A 选择所有的面，然后呢，按 D 键来进行挤压。我们现在呢，向上挤压一下，会得到这样一个形状。你会看到呢，它的底部呢，现在是镂空的。我们也可以呢，选择创建封顶。把这里呢封掉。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每个面呢，其实呢，它们都是独立的。我们拖拽，你可以看到它们都是独立的。我们现在呢，添加分裂对象，我们对它呢进行一次分裂。以什么形式来进行分裂呢？就分裂片段。我们选择分裂片段。
在效果器里边呢，我们添加一个随机效果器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到呢，现在呢它们都分开了。我们把这个随机效果器呢删掉，我们选择分裂对象，我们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拖进来，我们让声音效果器呢不要控制它的位置，控制它缩放，不要等比缩放，仅仅呢控制它的 Z 轴。我们添加一个平面放在这里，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呢，声音就会影响到这个图形。我们播放，这就是声音效果器对分裂对象的一个影响。那我们把它呢关掉。同样的，我们新建一个文本对象，我们输入 C4D。我们现在呢添加破碎对象，我们让它呢去破碎这个文本。在效果器里边呢，我们把这个声音对象呢拖进来，我们播放。我们可以看到呢，声音效果器对破碎对象也有一个非常好的影响。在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文本，按 C 键把它转换为可编辑对象，按中键、右键连接加删除。在点级别的模式下，框选所有的点，右键优化一下。这样的话呢，它们就会变成一块一块的。我们可以新建一个平面，朝向呢是 Z 轴，放在这里。选择破碎对象，在来源里边呢，我们把这个平面呢拖进来，把它呢删掉。我们可以非常快速的呢做出这样的效果，让声音效果器呢，比如说呢去影响它缩放，去影响它 Z 轴的缩放。总之呢，这种用途呢是非常广的。我们把这些对象呢全部删掉。我们现在呢新建一个圆环，新建一个灯光。在细节里边呢，我们让它的衰减呢是平方导数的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外形。我们新建克隆对象，可以让克隆对象呢去克隆这个灯光。在对象里边呢，我们让它是线性克隆，把圆环呢拖进来。那好，我们现在呢选择克隆对象，我们在效果器里边呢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拖进来。那你会看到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同样的会影响灯光的颜色。这个时候啊，我们可以把这些灯光导入 AE， 用来呢添加粒子，我们就可以呢制作出非常酷炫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片子，这个片子呢就通过声音效果器和 AE 的一个配合呢来完成的。我们可以看到呢，整个效果呢还是比较酷的。我们在下一次更新的时候呢，就来讲解一下这个效果的制作方法 ，C4D 和 AE 的一个配合。那好，我们这节课呢就讲到这个地方。